马伊琍，1976年6月29日出生于上海市虹口区，15岁时，马伊琍参加上海电视台的综艺舞蹈队，正是自食其力自己赚取学费。1993年，马伊琍被选中主演电影《刘海粟》，那是她的第一次触电经历，收获800元片酬。1994年，马伊琍考入上海戏剧学院，94级表演系本科。1996年，马伊琍与宝剑锋、陈龙、高曙光、张雅玲共同出演的电视剧《真空爱情记录》，讲述了一群大学毕业生为了工作和爱情奋斗的故事。1998年，马伊琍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，毕业后参演的第一部改编自陕西著户作家李春平同名小说的电影《玻璃是透明的》，饰演小鸭子。同年，其出演了第一部古装电影《红衣记》。2000年，通过出演《黑洞》，提升了表演事业。同年，在电视剧《前世今生》中饰演美貌且气质超凡的秦婉莹。2001年，出演电视剧《白天睡觉的女人》中的李秀。同年，在电影《西施》演中。